局在东突厥斯坦范围内实施文化大屠杀。根据突厥斯坦新闻社的报道，在沙车县，许多历史圣地和清真寺被摧毁。当局以城市美化和卫生为借口，破坏传统维吾尔风格的建筑，并新建展示汉族传统文化的建筑。近年来，中国当局一直系统性地破坏维吾尔传统建筑，并消除维吾尔文化因素。曾逃离中国的迫害并到土耳其避难的东突厥斯坦人古吐鲁戴尔维希，在好党的小组会议上发表了讲话。他在讲话中介绍了中国在东突厥斯坦的镇压和同化维吾尔人的情况。好党的小组组长亚乌泽在他的推特账号上分享了古吐鲁演讲的一些内容。在欧洲议会选举之后，聚集在布鲁塞尔的28个欧盟国家的领导人发起了严密的谈判进程，以确定联盟机构的新领导人。欧盟各成员国领导人举行非正式晚宴，评估欧洲议会选举结果，并发起了确定欧盟新领导人的困难和长期谈判进程。波兰正式向美国申请购买32架 F-35A 战机。波兰国防部长马利乌斯·布拉什扎克于28日表示，波兰计划购买32架罗克希德马丁公司的 F-35A 战斗机。他说，今天我们已经向我们的美国合作伙伴发送了一份关于购买32架 F-35A 飞机以及后勤和培训一揽子计划的询价请求。去年，他与美国达成一项47.5亿美元的协议，购买爱国者导弹防御系统。俄罗斯外交部长拉夫罗夫说，为使阿富汗局势正常化，外国军队应撤出阿富汗。拉夫罗夫当天在俄罗斯和阿富汗建交100周年纪念会议开幕式上说，俄罗斯主张外国军队完全撤出阿富汗，同时呼吁阿富汗各方力量尽快展开会谈。俄罗斯确信，阿富汗冲突没有军事解决方案，采取政治外交手段实现和平和唯一可行的解决办法。他表示，近年来俄罗斯帮助阿富汗工业、能源、教育和健康问题，并在经济和社会领域签署了许多协议。